今天来看两台打印机啊，一台是京瓷的1020，开机异响，根据经验判断，应该是沸粉仓里面的沸粉满了啊，把沸粉仓的沸粉倒掉，应该就可以解决问题了啊。接着重点看这台佳能的喷墨机啊，用户报修是无法打印，看这个灯闪烁的次数，可以判断是墨盒的问题啊。我们先把这个开关给它那个纸给取下来，这样这个墨盒就可以，墨车就可以走出来了。墨车走出来之后，可以观察一下是哪个灯不亮，就是哪个墨盒有问题啊。当然也是可以通过那个电脑的驱动那里可以显示是哪个墨盒有问题啊。有的网友问过这个墨盒抬起来再按下去，这个灯就能亮回来，但是还是报错，是什么情况呢？这个我也回答不了你啊。总之你换一个芯片或者直接换一个墨盒，应该是能解决问题的啊。如果换了墨盒之后依然报错，那就检查一下这个芯片的触点啊。今天就直接给他换个墨盒了，也不贵啊，就成本就10几块钱，再加一下人工费，用户也是能接受啊。换好之后，我们发现这个墨盒里面这些墨盒都是没有墨了啊。那怎么样把这个墨给注进去呢？首先通过这个针筒从这个地方压下去啊。前面几个我已经压了，我们再来演示一下这个黄色的啊。压下去之后，这个墨水会逐渐的往这个墨盒里面走。这个要小心啊，不能太急啊。如果它这个口这里如果漏出来，你要用那个纸巾及时的给它吸干啊。操作完之后按这个停止键，电灯闪2下就可以打印喷嘴检查了。